老罗特搜，你该知道的关键字。中共国庆晚会，今天是9月28日，教师节，是一个感谢师恩的日子，但对某些人来说，他们要感谢的对象只有人民币。这次非常荣幸可以跟特别多前辈一起演唱我的祖国，所以还挺开心的，心里还挺激动的。我觉得在一个这么值得大家一起庆祝的日子，我希望给自己打100分。每年的10月1号是中国国庆，央视都会安排晚会跟转播，而今年公布的艺人名单中出现了欧阳家的新希望娜娜。那个人锁定中国梦祖国颂，向祖国告白吧。不是锁定中国梦祖国颂，是人民币赚起来五告颂。爸爸是中国国民党发言人，女儿取头取尾，纯粹一个中国人。18岁前他是台湾人，国庆日是10月10号，现在20岁的他是中国人，国庆日也变成了10月1号。原来这就是欧阳龙的超前部署。你从哪里来的？然后就是说，哦，我是来自中国的小朋友这样子。其实提到国家，我不知道娜娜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有国家这个词儿的概念的。其实我觉得应该是从小吧，就是会有这个概念，就是说大家团结在一起才会更好。13亿跟2300万的选择题，欧阳家选择全都要，毕竟欧阳娜娜可是半年狂捞3亿新台币，一个人扛住整个欧阳家的演艺圈 ATM。 过气老爸只要确认女儿是中国人就好。有了这种退路的心理，怎么可以全心全力去参加反共的行列？亏你还是学政治的，这狡兔三窟你都不懂啊。中共国庆晚会上要唱歌的台湾歌手还有张韶涵。因为其实守护这首歌，尤其是最近疫情的一个关系，让我感觉我们唱这首歌的时候其实是浓浓的爱与一些正能量想要传递给大家。红橙黄绿蓝，美丽的人民币，良心收起来，上去刷个脸，破亿的观看次数和成交。有台湾加拿大双重国籍的张韶涵，2008年是北京奥运火炬手，2010年是上海世博代言人，他的红色信仰厨值早就满了出来。看着这些舔共艺人舔好舔满人民币的香，看来是真的香，毕竟有些人都趴下去了还舔不到。我是中国人，是我家。但节目都还没开播，陆委会已经发出警告，呼吁台湾国人不应该参加大陆11相关活动，倘若有涉及违反两岸条例相关规定，将会依法查处。同时也认为大陆办理11庆典及活动，安排台湾人士参与，会沦为对台统战的样板工具，因此这一场大陆央视11晚会，陆委会会严密关注。呼吁呼吁，请勿再平行输入芒果干了。一个薛丁格的呼吁就像云一样有高度。我们是自由民主的国家，有些人他享受了我们的自由民主，享受我们健保资源，身为公众人物还跑到对岸去唱不适当的歌。国人自有公平，严密关注，自有公平。台湾官方的日常表态，20年来都不曾变过，只能说是食物者为俊杰。对岸捞完回台享受，金钱自由一次到手，生病了还能体会到台湾的健保真滴好用。不允许。柯文哲。所以，我要向所有伟大的市民朋友，再一次的深深一鞠躬。感谢大家，谢谢大家。高雄的民主大戏剧情虽然扑朔而迷离，但也终于告一段落。陈其迈在落选631天败不复活，看来能把陈其迈生涯规划打乱的只有韩国瑜。大家都吓一跳。其迈的67万票照亮了民进党高雄党部，国民党的李梅珍得到曝光后也算安全下庄。不过民众党的吴益政则是化身为4个巴掌，扒在了柯主席的脸上。作战部队南征北讨，结果在蓝绿夹杀跟国瑜效应的环境下，换来的是响彻云霄的4个巴掌，仅仅拿到了4%的票，被现实的民意打脸，真的好痛。更别说柯文哲在2020年天下杂志的首长施政满意度民调中排名21，敬陪末座。唯一比他惨的是已经不在图表上的韩国瑜。好，那我们再好，各忙各的。人生短短几个秋，不秋不罢休。柯师傅大手一挥，要说心里话了。你有没有想过要选2024总统？我是讲过，我不是想，我是直接准备。好，哇，这个市长，你回答超出我的预期。想不到了。
我 OK 你先选。阿北这次不再演，柯文哲正式开始梦游，总统大梦路线逐渐清晰。这时候庄脚的噩梦出现了。现在柯市长什么都当，就是不当市长，准备了一大盘馒头让柯市长，你就慢慢的数吧。要提醒柯市长的丰功伟绩啦，正面锦旗就是全国第一刮胡倒数。自备锦旗加馒头，坚哥果然是最优质的一员。但只有馒头，柯市长可能觉得清淡。当代誓言权威柯医师亲自撒盐。我最近去南部嘛，有些县市就说一个命令，然后就拼命买冷气，结果发生一个好笑的事嘛，冷气一开，跳电，跳电了。你的电影，电影改善没错，啊，而且还更惨了，现在不是小班吗？没钱缴电费，那一个班25的缴电费跟一个班10的缴电费差一个点，后来就很搞笑，就出现，啊，不要说哪个县了，就看到很搞笑，就是他就全校就开始买游戏了。2020年听到的录音档已经比我看的片子还多了。柯市长的几句话，加上几声克制不住的笑声，请问柯市长484失言了？柯市长过去已经不是第一次这样子了哈，那这种何不食肉糜，或是对有那种语带歧视、鄙睨、鄙夷的这种语气，我们真的是无法再忍受。难道民众党的党纲？或者党章，他允许，好，要做在台湾这样的一个地方来歧视偏乡吗？听到这话就觉得让我们觉得很伤心。为什么我们南部的民众老是要被消费呢？为什么北部或是双北市的人或者台北市的人，他们出门酒肉臭，那一定要讽刺我们路有冻死骨呢？手掌间的斗嘴就是这么朴实无华，不蘸炉渣不蘸莱猪。今晚我想来点蘸南北客餐。在南部。当然，并没有像台北那么得天独厚的资源啊，那更不应该成为柯市长耻笑的对象啊，所以这种没有同理心啊，那我觉得这个我没有办法沟通啊，我觉得柯市长要把这句话收回去。可惜这不是赖，不能收回。来自台南跟高雄的谴责飞弹已经全数抵达台北上空，价值亲民。柯市长，你还有要辩解的吗？我听说你没同情心。让我们热烈的欢迎台北市的大家。标题杀人。他在脸书上po文，还原音重现，表示讲这段话的用意是为了凸显让校园降温，装冷气不是最好的方法，应该以绿建筑为优先。他说所谓的好笑是想凸显政策无法执行的荒谬，而不是嘲笑，比较像是苦笑，强调从来就没有贬低南部的意思。装冷气要先改善供电系统，但是地方政府没钱补助，所以大家都开冷气就有可能一起跳电。南部学校开冷气会跳电是事实，班级人数不够没钱缴电费是事实，但柯文哲校的其他市长不爽也是事实。台南已经22年由民进党执政了，市长与其跳出来何不食肉糜，还不如好好研究基因改造炉渣米。是我在同里面开发，加进，结果伊人伊有法度啊，人伊后山仔啊，也有北区有啊。台湾缺不缺电要让民众自己感受，但即便你能用爱发电，学校的供电系统也不一定可以用。王佑正，2020年12月12号，中天电视执照即将到期，但想要换证没那么容易。6年1次的电视台换照需要审查通过，才能继续播放节目。但抬头看着绿色的天空，这个换照的路程肯定是很崎岖的。中天电视的那个卫广执照的，这是我们第一次召开，为了这个卫广执照的换照案召开所谓的听证会。对，没有错。
民进党终于叫 NCC 起床啦，史上第一个听证会即将召开，不愧是违规次数跟罚款为台湾新闻台之首的中天新闻台 AKA 蓝营命理玄幻内购业配洗脑台。韩国瑜、侯友宜、卢秀燕三位蓝营好战友宣战后首度合体，替台南立委候选人谢龙介站台，但场面浩大，抬头一看竟还出现凤凰云。精神科医师就说，戴手帕的人通常会有爱干净、有礼貌人格特质，会有做事有纪律，待人很诚恳。因为比起石虎或黑熊等具有凶猛外表及攻击性的动物，猫熊的可爱程度可是超出一大截，不但没有攻击性，爬行、吃竹子等懒洋洋的举动看了更是超疗愈。韩国瑜被酸吐包子，他高 EQ 接招让话题延烧，现在就连好莱坞都封包子，因为动画短片包子夺下奥斯卡，吐包子也镀金，肯定让话题持续发酵。从凤凰到手帕人格，到比星期天还扯的动物介绍，这么多解放思想超越极限的素材，相比民视和三立，中天新闻台完全没再客气，罚单吃好吃满吃到饱，收视率却一点也不让人失望，百万韩粉涌戴，同温层外共同欢笑，你信也看，你不信也想看，不过事业再多钱再多，财团还是要有媒体才有口，人在屋檐下，叫你他妈低头就低头，寒流已过，大王归隐山林，小王爷也可以下山了。新闻生喉咙节目主持人王佑镇向观众一鞠躬表达感谢，更难得在录影后跟来宾们不分蓝绿大合照留影，因为这是王佑镇最后一次主持新闻生喉咙。我心里面更多的是感动还有感谢，但是我最感谢的还是你们。有消息传出，为求不被撤照，中天停掉了曾经坐拥同时段收视第一的奇幻政论节目《新闻深喉咙》，主持人王佑正也在25号的最终集表示，节目即将停播，以后就不会站在这了啊！以后这个背景就下个礼拜会有别人了，然后后来再来，我想这个被人家都改掉了，以后就没有生喉咙了。新闻生喉咙从2015年8月31号开播，王佑正接下主持棒499个日子，如今正式画下句点。之后要来支持我在这个中时新闻，我会有自己的一个 YouTube 频道，然后也有自己的脸书专页，希望以后观众朋友你要继续支持王佑正。真正的郑蓝旗即将进攻 YouTube， 那些躲在水管爽赚蓝粉斗内的直播主们，王爷来啦，以后看到什么粉什么粉什么粉过去抱他，他如果骂你说你走开，我不要跟韩粉在一起，你就过去抱他，但我想跟你在一起，好不好？哎，这个很重要。佑正的离开不是中天电视台的无情，是他也看到了发大财的新蓝海，毕竟他们的粉丝都是很有钱的。100万的我们韩总的圆圆会钢铁 H 夹克，恭喜恭喜恭喜你的爱心，条条大道通发财。快追踪订阅老天鹅娱乐，随时掌握最新动态。